好，中美晶片战开打之后，现在也加入了欧洲的角色，现在帮着美国一起来对抗大陆吗？晶片战现在全球全面开打，我们要来关心的是，荷兰这一回是沦为美国的傀儡吗？因为他正式的宣布要接管大陆的安氏这一家半导体公司，挑战北京的底线。大陆作为反制，他就决定稀土来卡荷兰，是否最后是卡在艾斯摩尔的身上呢？川习会的前夕有非常多的议题，赶快带观众朋友来关心。首先，今天的3个火线话题，第一件事情，荷兰说他现在要接管大陆的安氏哦，那欧洲现在可以说，我们直接解读，他就是站队美国队了吗？中美科技战确实从中美烧进了欧洲国家，艾斯摩尔有没有可能成为下一张记品牌呢？因为大陆不再提供稀土了。好，第二件事情是中国确实针对荷兰也有所反制了，祭出了2招，第一招就是直接让这个安氏，它在中国大陆的厂商呢是直接限制它的这个半导体的出口，另外也用稀土来卡喉，直接导致的欧美的车厂啊，不管是福斯、B&W 或宾士，他们现在都非常的紧张，恐怕会有断链的危机了。这是第2点。第3点，川习会前夕，我们刚刚讲了，这个川普在打晶片战之外，还把台湾给拉入了。他说台湾是中国眼中的苹果，台湾会不会接下来也成为川普这一场关税战的重要筹码呢？好，我们来赶快关心的是最新消息，荷兰政府在9月底是正式的呢，说以国家安全风险为理由，强制的直接接管了中国文泰科技旗下的这个安氏半导体。今天就是要来关心这一间公司哦，并且冻结了安氏半导体旗下全球30个的实体资产，并暂时暂停中国籍的执行长的职务。中国大陆听到这个消息之后，非常的愤怒，直接回击，他说痛批你荷兰政府现在直接是把经济给政治化了吧，警告你这样子做，其实直接会影响的就是全球的供应链。那荷兰怎么说呢？因为他们认为说，是不是在美国在背后搞鬼，在背后施压荷兰？结果荷兰是站出来否认，但是他说是没有受到美国的施压的。但是来自于大陆南华早报的最新揭露，他说美国曾经以不列入实体清单为交换条件，要求荷兰去撤换中方的高层。所以这有没有美国的介入呢？仍然是打上一个大问号的。我们来看安氏怎么发布他的公开信给中国分公司的员工。他说，荷兰搞这一套没关系，我们现在就搞自己的独立，允许员工拒绝拒绝荷兰总公司在内的外部工作的任何的指令。商务部长王文涛也说了，你欧洲的动作接下来只会搞垮全球的供应链而已。而中国反制荷兰有2大重拳，首先我们来看到它有这个限制令哦，也就是半导体的限制的出口管制令。针对安氏的东莞厂改采上4休3，也就是减少工时，也缩减出货全球汽车大厂。结果我们刚刚说了，这几家美欧的车厂直接就受到重击，不管是福斯、B&W 或者是宾士等等。另外，大陆还卡的是荷兰的稀土。最新消息，我们来看到，它针对14奈米以下的晶片用稀土开始做逐案审批了，是不是会掐住接下来艾斯摩尔需要用在它的 EUV 光刻机生产的一个重要的元素呢？因为艾斯摩尔现在根据了解哦，它所需要的这个稀土恐怕很快会断裂了，它现在库存顶多就只能再撑3个月而已了。荷兰这次出手是自主的这个欧洲自主防线吗？还是它是美国的科技战的傀儡呢？中美关系的经济战正式把荷兰也拉进来了吗？大师怎么看？对，其实它这个里面就是这个等于说是欧洲国家，尤其是这个荷兰哈，它是追随美国啊，把任何的这些海外投资或者海外市场纳入所谓的安全审核的这个范畴里面。那荷兰事实上的话，大概差不多3年前就通过了一个法令，这个法令啊，事实上就变成就是说任何的并购啊，所谓的并购或者投资案的安全审查法。那这个法它通过以后，它可以回溯，因为事实上当时安氏的母公司也是中国的文泰电子啊，它2019年的时候它花了巨资把那个时候经营不善的这个一个它这个也是一个欧洲的这个应该好像是易泰吧，就是说就是一个晶片公司啊，把它收购，它收购所占的股权达到79%，是，那就等于说完全控制我这个公司。
那把这个公司在在差不多4、5年的营运下来，转亏为盈，转亏为盈，然后呢，业务蒸蒸日上。欧洲的很多大厂，这个福斯汽车、BMW、Vans 都是他的客户。他做的产品主要是车用晶片。那这个车用晶片，说实话，它没有一个晶片是100奈米以下的，都是100奈米、200奈米的，所以它没有什么高科技技术含量。说穿了，哎，你有什么安全？对，说穿了就是说这个公司。在你这个欧洲这个生产以后，帮你这个公司开始转亏为盈，那你就开始对这个公司你就觊觎了。那你当时你为什么不去把那个荷兰政府为什么不去把那个当时在亏损中的那个荷兰公司安氏公司的钱是把它买下来的？对，为什么赚了钱你就变成安全有顾虑？而且你高科技的话，你有安全顾虑。你这样子的这种很普通的科技，你有什么好顾虑的？是，所以这就是明白的，就是怎么讲？就是一种野心，然后呢，借着安全之名，事实上在这边掠夺别人的财产。那不过中国他们当时没搞清楚，这个安氏的这个欧洲厂的所有的产品，大部分要送到中国大陆去，怎么送回中国大陆进行封装？对，哎，你的原产品你不封装是没有用的。对，中国大陆很简单，所有对安氏的这种输出全部停止，让你的安氏你就没有产品可卖了。那这一招就逼着荷兰现在好像昨天荷兰的经济部长跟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商务部长已经通电话了。那这个怎么会解决呢？我觉得就变成说除了政治化，还有商务的解决。因为现在 BMW 福斯公司也开始在抗议了，说你荷兰在搞什么鬼啊？对，所以我觉得这个荷兰这个民族就是太贪心了。然后这个强盗本性不改。好，来干哥又怎么看？大使讲的完全很正确，为什么你知道吗？你知道，就说安氏他做的这些，你知道他主要是什么？就是说电动窗方向盘这些开关，这些科技你认为是也蛮高端的，对。但是它在真正的跟国防科技比的话，它更不算不上什么。对，100奈米以上的这种东西，然后不行，为什么？因为我们荷兰政府发现，你这可能跟中国有莫大的关系，因为你被中国收买了，所以你跟中国有莫大关系。这什么神逻辑？本来就是这样。我现在是中国帮你把这个公司收买，就是说收购之后，现在这一家公司它是专门做什么？它专门做电子控制元件的，车上的嘛。那现在已经转亏为盈。然后全球70%的供应都靠它，但是要从哪里出货呢？要从东莞的安氏的厂出货，再出货到欧洲去的，是这样的。总公司是远在荷兰这边，对不对？那你知道现在出现什么笑话吗？我讲给你听。在东莞的总公司现在出了个问题，货架上的货不能再摆上去了，要拿那个大纸箱包起来装起来。然后呢，因为后面的货一直做出来，然后那个有从温州坐了1000多公里那个高铁跑到东莞去，我在现场买可以吧？不行，现场不出货，为什么？你去问我们领导不卖就是不卖，为什么？中国说好了，你现在制裁我在这个荷兰阿姆斯特丹的总公司是。那全球的汽车工业通通不要拿到货了，你这些，因为安氏它是全球的这个，就是说最终的汽车晶圆的封装厂，要从我们东莞的厂出去的。对，有商人坐了1000多公里，然后到了现场，看到他们说奇怪，不是有货吗？卖给我们呢？不卖就是不卖。不管你是 BMW， 或者你是福斯，或者你是法拉利都要用这种。都要用他们的东西，现在不卖你就是不卖你，不卖你怎么办呢？东西积那么多，然后不卖，那就是我们国家的政策啊。我们可以不卖吧，我们可以囤吧，然后就是不卖。然后呢，不行，牵涉到另外一个问题，4000多人的工厂你现在都不卖，工人还在生产怎么办？国家补贴，上4休3，上4天班休3天，扣你1/5的薪水。同不同意？一问，26万人，就是我刚才讲4000人，对不对
他们进行全省工商普查，26万人有17万人同意，接近2/3同意，就是说我愿意少拿1/5的薪水，我1个礼拜上4天班，然后3天要休假，因为这朝向美国的那种制度前进。是，这是中国他在这个就是说巨变之下，他所想出来一个方法，而且这样可以使他的那个真的失业率不要攀升那么高。中国有的是方法解决，所以我今天讲一句实在话，荷兰政府你真的太莽撞了，你没有把事情想清楚你就干了。结果你现在看看，抗议你的是你周遭的荷兰的这些荷兰周遭的这些欧洲大车厂，你想想看，他们的影响力会输给你荷兰政府吗？这是商业啊，这是竞争啊，回到现实面来吧。对，这一次的晶片战，荷兰可以说几乎就是配合美国搞这一出哦。但是最后我们看到最受伤的还是美欧自己的车厂。另一方面，我们来看到除了这个荷兰配合美国之外，美国自己跟中国又持续的打这一场贸易战，而且现在台湾的晶片也会成为他们的一个关键筹码吗？我们来看到最新消息是，川普他接受福斯新闻的最新专访，他也高调的宣称了说，对于这些晶片跟药品寄出高关税的供应链正在快速的回流到美国，他非常的得意哦。他还说呢，台湾的晶片业者已经为我们美国带来了高达20兆美元的经济奇迹。他说台湾是中国眼中的苹果，强调不认为北京会犯台，并且预告月底就会跟习近平来面谈台湾的议题了。就在此刻，我们来看到北京方面也做了一个回应。第一个回应是台湾问题是中国人的事。第二个回应，前美驻中国大使警告台湾是红线，是不可能让步的。舰长怎么看？台湾成为筹码了吗？首先我要说，这个川普讲的任何话都很夸大、天马行空的，什么带来20兆的奇迹，你仔细去听，多久时间带来？未来50年吗？还是明年呢？都随他讲，对吧？所以他讲这些东西，什么这些苹果，真的我都听不懂他在说什么东西。但是有个东西，我觉得台湾真的要开始担心的，台湾被逼的走向了选边的陷阱，真的被逼的走向陷阱。第一个，你现在看我们台积电过去嘛，那个钱看得到，1个厂2个厂在加，后来又说要50-50才能够免税，意思就是说，在美国生产的晶片跟在国外生产的晶片，台积电生产到要各占50。你说台积电在外面这些国家大概有18个厂，在那里现在只有2个厂，那是不是还要继续投资啊？这是一个，那可能让人想到可能要加很多钱。第二个，最近萧美琴讲了一个话让我吓一跳，他说整个台积电的生态链都要过去。大家可能不太了解什么叫生态链。台积电这一家厂商在台湾它的底下的供应链的厂商有一个所谓叫1级供应链厂商，就是直接跟台积电签约，有400多家。然后还有一个2级供应链厂商，就是跟这400多家签约的，这样子支援这个台积电的有2000多家。如果萧美琴说这个整个供应链要过去，是不是底下相关的？我不敢说全部，对，可能要去很多。你只要去想，第一个，晶片要50都要投入，生态链要过去，能不能政府告诉我们总共大概要投多少钱？当你这个钱多到一个程度的时候，你知道你不能倒那就是叫做一个叫做选边的陷阱，你不断的在加入，我不能走，我抽手，我这些东西就都没了。所以有一天他那里要是亏钱，我要再继续加下去，这就是把台湾逼到了这里。那为什么会逼到这样子？我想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抗中，一心一意抗中，因为你这样抗中，所以你的安全要靠谁？要靠美国。美国就用这个安全来逼你。其实把自己的安全交到别人的手上是最悲哀的事。其实政府的解放其实就是4个字：和中亲美就可以了，立刻可以把这个都解开。谢谢舰长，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